Победа будет за нами! American president. Mr. Donald Trump. China.那我们接下来聊个难民问题啊，难民问题在全球治理上一直是一个全球学者非常关注的事情。那我国秉持不干涉他国内政这样一个方针政策呢，我们民众对于国际难民的事物了解的可能会比较少，但是呢，现在依然是把我国推到台前了啊，这多亏了美国。任何发生地区的争端啊，发生地区的冲突，甚至战争，比方说这个结束阿富汗战争啊，一样是这次塔利班在阿富汗打仗，美国预计起码有几十万阿富汗人要逃离他们的家园，那么到哪儿去呢？啊，成为了一个很大的问题啊。说阿富汗，其实阿富汗跟我国接壤啊，但是由于跟我国接壤这个地理位置呢，啊，它正好是一个叫瓦罕走廊啊，非常的窄，而且海拔非常的高啊，气候基本上是你作为一个难民拖家带口，你不可能在那个地方生存的。所以说，跟阿富汗交界的地方呢，应当不会有难民的偷渡。但是阿富汗问题，我们之前最关注的啊，就是地区的反恐，什么东伊运啊，什么东突啊，什么世维会啊，这些邪恶恐怖组织，我们一般称之为三股势力啊，分别是这个暴力恐怖势力啊，民族分裂势力，还有极端宗教势力。这三股势力呢，我们比较关注这个。但是阿富汗难民问题现在跟我们有关的是因为美国提议啊，他这个著名白左和收美国国会钱的这个人权观察发了一篇文章，说中国应该学习其他发达国家的脚步，敞开国门欢迎阿富汗难民。那么难民问题很显然就推到我们跟前了。那么这个事儿很明显是美国政府的组合拳，因为什么啊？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受到了美国记者的提问，说阿富汗难民年底可能有51万人逃离该国，中方对此是什么立场？有备而来，前脚人权观察说中国应该效仿发达国家那样敞开国门迎接难民，后脚马上就来提问我们外交部，还有第三招和第四招，等一下我们再说。对此，我国外交发言人回答非常智慧，有关国家应为自己过去20年的所作所为负责。不应该把责任推给阿富汗邻国和国际社会。其实这个呢，如果大家记得我们昨天说的那个吕强老师写那个文章，说美国的这个虚伪和口是心非，最后他其实还讲啊，阿富汗局势，美国不应该把责任不单单是推给国际社会，特别是不要把自己的败走演变成对其他国家的伤害。两个国家，谁？伊朗、巴基斯坦。如果我们想一下阿富汗那个地理位置，吕强老师讲这句话是相当到位。假如啊，各位设想一下，假如巴基斯坦和伊朗两个国家是发达国家，或者说是发展中国家里面平均收入水平极高的，那么美国现在就不应该是推我们出来了啊，他应该是推伊朗和巴基斯坦，说你们一定要打开国门迎接阿富汗难民。美国自己迎接不迎接？哈哈，他是不迎接。不是说嘛，他将会提供除了帮助之外一切必要的支持。那算了，什么英国、加拿大出来表示他们发达国家这个高尚情操，对吧？那阿富汗难民的问题，美国是很明显想引领国际社会的舆论啊，似乎好像是要把我国作为一个理应承担阿富汗难民安置这样一个责任的位置啊。那这个责任应该是谁的？是美国的，是吧？丢锅。那么这个稍微离我们还远一点，近的，非常近的是哪里？是缅甸啊，局势比较复杂。若开邦出来的这个罗兴亚难民，之前我已经做过视频了。罗兴亚难民的问题呢，在地区啊造成了非常多人道主义灾难，而缅甸的邻国呢，别管是印度还是孟加拉，虽然孟加拉表面上官方的态度和政策对罗兴亚难民还是网开一面的，真的已经算是网开一面了。联合国难民署给难民发的这个帐篷，就是非常薄，薄如蝉翼，可以说那个帐篷啊，风一吹就倒的。每天发食物和水，而印度呢，对罗兴亚难民是持非常非常抵触的态度，所以他发生那个奇奇怪怪，从印度的东北。直接不知道怎么回事就到了印度的中部啊，到北方邦又可以那个地方去了一大批的罗兴亚难民。这个事儿莫德老先震怒，相当于不知道怎么回事来了一批难民从东北入境出现在武汉了。你这些人是怎么过去？神仙啊！这个在牵扯到新冠防疫啊，之前跟大家说过，我国云南边境，因为它这个瑞丽啊，瑞丽附近这个边境这个地理环境又非常的复杂，什么山林啊、沟壑啊，即便我国的边防部门已经和生活在那里的百姓一起为保卫我国的边境啊付出了非常多的努力，而且物质上已经有非常多的升级啊，这个铁丝网上面拿这个铁吉利缠了一圈一圈的，但是还是出现了非常多啊，这个就涉及到缅北电信诈骗的人被骗过去之后呢，说他是高薪就违反防疫条例逃回来的。曾经有视频啊，在之前拍过，就是爬上那个全是铁吉利的铁丝网，全是血，然后啊，这个就非常残忍。那缅甸的难民问题和缅北这些因为电信诈骗要回国，实际上是非法入境的人，是离我们地理位置非常近的不稳定因素。这个是美国这些阴谋家在想的第三和第四张牌。首先呢，美国不是没接受罗兴亚难民啊，这个接受了1000多人，
那一共流离失所的罗西亚人怎么着有80多万啊，美国接受了1000，那绝大部分呢都在孟加拉国境内，孟加拉是专门划了一个荒无人烟的地方啊，供他们生活，有联合国难民署的钱啊，这个外援能够不断流入。当然了，这个也实话实说，给孟加拉国政府也肯定是给了一些的。美国就这个事情呢，布林肯装模作样说，哎，我们大力支持，给了1.3亿美元，还接了一些罗西亚难民去美国。那么接到了哪儿，成为一个非常有趣的事儿啊。接到了，其实我们节目里面曾经多次提过这个城市，就是俄勒冈州的波特兰。俄勒冈州就是毒品除罪化那个州。波特兰就是前两天 MAGA 和 Antifa 冲撞在一起丢闪光弹震爆弹然后拿这个枪互射的地方啊。这个城市是美国现在种族对立还有意识形态对立可以说是冲突最激烈意识斗争最前沿的城市，没有之一，就是最。那么接到这样一个城市呢，我很难嘛，大家就听我这个铺垫，你说美国动这个脑筋，这属于克制小之心，路人皆知了啊。那么看一下罗西亚难民自己讲的话，他说，相比于董王啊，一个财政年只有15000名允许的难民，拜登政府当初可是许诺的啊，是吧？我们也讲过，一年要12万5千难民，现在还没有实行。那12万5千，我要接这么多人，但是我得想办法让你对美国社会造成的影响比较小，怎么办？把你放到波特兰去，斗争的最中心。而且这里我认为有一个期待罗西亚难民他们做一个社区 community 啊 ，community 这个概念在美国是非常风靡的，因为他们不会希望他们的政府叫 hold accountable 为他们做主负责，他们社区要自己团结，黑豹党就是这么起来的嘛，或者什么瘸子帮、赤血帮，他们起来的初衷就是这个 community 社区里面的兄弟们的家庭，假如受到别管黑道白道欺负，那么黑帮领导整个社区会保障他们的权益。那在波特兰这个冲突前线，也就是说白人有白人的社区，黑人有黑人的社区，华裔有华裔的社区，马嘎有马嘎的聚集， Antifa 有 Antifa 的聚集，再加上罗西亚难民有罗西亚难民的聚集，肤色不一样，按美国种族资本主义来划分的话，他们算 brown 算棕色人，宗教还不一样啊，各位想想啊，所以这一招用心之狠毒。我一看啊，俄勒冈州波特兰懂了，如果派些什么 FBI 啊，到两边 MAGA 和 Antifa 两边都插了人了嘛， BLM 运动里面啊，美国派了125000名起码啊 FBI 特工渗入所有的民权组织啊，一个秘密逮捕什么东西的，那么两边都有 FBI 的人，叫 FBI 的人去带节奏啊，两边冲突的全到罗西亚难民的社区去，三边冲突对哪一方势力造成毁灭性打击，美国政府是不是都挺希望看到的？我们已经介绍过 Antifa 是什么人了吧， MAGA 大家老熟人了，再加上罗西亚难民，民主党是三边谁输民主党都是赢，所以说这一季是非常的毒的。偏偏的罗西亚难民还对未来抱有非常不切实际的幻想啊，说这个希望美国政府能够推动缅甸政府发生改革， push for change。 你说一个难民到美国去，他为什么会期待美国政府能够推动别的国家发生改变呢？那说明你美国之前干过这个事儿嘛，所以人家才是你有这个预期嘛。往下再看，他继续往有安东尼布林肯，因为他曾经批评过缅甸政府对待罗西亚人的方式，在什么时候？在奥巴马任期的时候。布林肯现在有没有用相同的方式批评现在的缅甸军政府啊？答案是没有，你这明显是拿前朝的剑来斩今朝的官啊，之前讲的话那时过境迁现在不能算了呀。偏偏这篇文章谁发的？俄勒冈的媒体。所以俄勒冈本地人已经把民主党玩这套是摸得透透了。很明显拜登现在是要践行自己之前给非常多躺在床上不能动的啊，这个罕见病患者，他们说，哎，你要接纳更多的难民，拜登对他们许诺了，选我当总统，不要选董王，我让难民都进来，或者自由民主什么东西。现在他一定要实行对选民的诺言，但又要放难民进来，又不希望难民对美国社会造成很大的影响，怎么办？哈哈，把他们有目的性的送到波特兰的一个社区，是不是挺好的嘛？哈哈，所以说我之前说的美国自己称自己的，说一个 prison state 监狱社会、监狱国家，用合法的方式，这算不算是一种软禁？很明显是的啊，来消除难民可能对美国造成的影响，是美国内政在顾及了拜登一定要给选民一个交代的时候，极大规避难民对美国造成影响的一条毒计。而对外他在做什么？他在试图引起我国民众对于难民的广泛同情心啊，以此由下至上影响我们整个社会对接受难民这件事情的普遍观点。这一点如何达到？阿富汗离我们稍微远一点，但是缅甸离的是比较近的，
缅北难民也好，偷渡的也好，非法越境来给人搞电信诈骗的那些啊，通过边境对比从阿富汗走瓦罕走啊，或者从巴基斯坦走红旗拉夫，那都是简单的不能再简单了。那无非是啊，我们之前看过那个偷渡的视频，拿个衣服卡其布的包裹住自己的两个肘，然后就直接翻上那个铁丝网，上面的铁棘里流血，流的非常多。但是如果忍住疼痛而且身手矫健的话，男性翻越那些障碍，假如经过训练。翻过去我看的那个视频里都是明显经过训练的，并不是特别的难。所以说呢，美国假如把缅甸局势搞乱，那么就有更多的这些人再派点什么 CIA 在媒体在一鼓噪，你们都到中国去，把我们推到面临难民问题的第一线去，说啊，我现在接受阿富汗的难民了啊，我飞机撤了，我也接受罗兴亚的难民了啊，你中国一点难民都不接受，你这是一个大国多头吗？那肯定下面一张牌就要打这个，到时候再铺天盖地重复一些之前捏造那些关于新疆的谎言什么东西。哎，这一波舆论攻势又来了啊！就联合国最近呢啊出了个事儿，是在纽约的时候开会啊，是最近放出来，联合国就缅甸问题表态，专门有一个缅甸事务协调小组啊，那个组长那接近了一些缅甸军方高层人士，说这个缅甸国防军总司令现在掌握国家权力，这个敏昂莱他可能会有一些激进打算啊，这本来说要跟那个民盟昂山素季那边说要和平商议的，联合国说不行，他要大权独揽啊。那么联合国就认为呢，说本来缅昂莱执政，假如你是国泰民安，那么联合国它是维持和平稳定的地方，他不管什么公平正义的。看到缅昂莱军队掌握国家权力之后，百姓流离失所，根本没有能达到稳定国家局势的时候，联合国现在啊话锋一转说，看来你这掌权不行啊。那要不你还是本来我主张不干预的，那你不干预，关于你这个地区局势不可能稳定，所以出来说我必须声明，承认一国政府的权利不在联合国，这取决于会员国。就是本来是哎，你现在是啊，你们自己这个是吧，该干嘛干嘛了，表这个态。那么什么国家希望缅甸乱的不行？美国呀，我国在缅甸投资一个港口，又在巴基斯坦投资一个港口，中间夹个谁？印度，印度啊，我没了是吧？那么两边呢，中间还夹了谁？往下再夹了那些对于新马泰啊，这个特别新加坡的局势呢，有非常大的影响。当然，东盟对这个事情表态的是，大家全世界本来都期望着东盟会做出巨大努力啊，会对缅甸局势有巨大影响。但是现在结果看来呢，并不明显。所以联合国说这个话呢，就说起码做点事儿，施压的方式就是。他毕竟大家还是卖你联合国面子了，你这个威望在这里，不说你有实权，你的确有一定舆论能力。他讲的下面这句话就是，只要成员国不做出任何决定，缅甸常驻纽约代表依然是该国合法的驻联合国代表，昂山素季和温敏，就是他现在被软禁的总统，依然是该国的领导人。这个我认为就是太过激进的表态了。讲完这句话，马上就有人试图去刺杀联合国，说了他依然是缅甸的合法代表，他在联合国大会上面公开谴责缅甸军方夺取政权啊，为什么要去刺杀他？联合国刚刚说了嘛，说啊，只要你们不做出什么东西，我们就，那你无非就是要么是我支持他，要么我把他做了啊，就是这个意思嘛。那么对于一个主权国家来说，在联合国的舞台上是公开支持容易呢，还是暗地里是吧做点什么容易呢？所以说啊，联合国现在说啊，应该由一个调查小组来找出这次想要刺杀这个代表的凶手是谁。那这个问题就非常有意思了，因为在纽约开的这个会吧，他人也在纽约。虽然联合国它不算美国，但是出了联合国那块地，理应就是 FBI 来管的。但是恕我直言，考虑到我们刚刚说了这么多，是吧？美国在这些利益，还有为了制衡我们，拼了命要搞乱缅甸局势，一方面是影响地区和平稳定，一方面影响我国建设，一方面是文化侵略吧。美国在这里的重大利益，你叫 FBI 下去查？我说句实在话，你这个刺杀企图搞不好 FBI 你自己去做的，贼喊捉贼怎么可能嘛？所以说啊，这个问题就是看到美国打了几张牌。第一张牌讲阿富汗难民问题，撤出了阿富汗之后，马上回头就是一个国际社会，特别提我国啊，说中国应该效仿发达国家一样接受阿富汗难民。我国离阿富汗比较远怎么办？记者马上来提问我国外交部。第三张牌，我国跟缅甸离得近，怎么样把缅甸搞乱，然后让大批的难民入境啊，顺便这个防疫问题是吧，让我们这个没法防疫。第四张牌就是这个扑朔迷离的刺杀企图啊，纽约街头发生随机枪杀，缅甸代表不幸遇难，大批难民涌入中国，多么的顺耳，一切似乎啊都顺理成章。我希望呢，我这个线路虽然按照我自己分析过来实在是非常光滑，而且这事儿美国干的确是有足够的动机，也是最小的成本啊。但是我还是希望我自己这个是阴谋论，最后不会成真。就这个事情呢，其实我国在宏观战略上已经做了很多的努力了啊，像这个
中国邀请几个国家来访华，包括这个马来西亚、印尼啊，收到了这几个国家非常好的反馈。来访华之后呢，我们提出了三个点，叫做三个支持、三个避免。支持就明来和你们那个民盟嘛，你这坐下来谈，不要搞暴力，避免世界扩的话。最后一个支持，东盟应该发挥更大作用。这边补充一个背景知识，东盟美国真的没有能很好的把手插进去，因为东盟国家这些国家，即便什么宗教、历史、文化都不一样，而且这么小的国家居然互相之间没有形成一个大国，达成了美国人非常费解的一个共识，就是亚洲是亚洲人的亚洲，东盟是东盟人的东盟啊，拒绝任何外国干预东盟内政。同时呢，东盟又经常邀请我国啊一起开会，叫十加一嘛，所以美国大为光火啊。这个支持里面就包括了东盟应该发挥更大作用啊。三个避免，最主要的避免我认为就是避免安理会国家的不当参与。那这个是指谁呢？安理会常任理事国嘛，正好美国啊，碰巧巧合，今年又是安理会轮值主席国，那你这个主席下台乱搞，对吧？所以说三个支持三个避免，这些国家呢都达成了一致。目前来看，美国要打的这张牌，假如我说的是对的话，不是按照我们打的这个牌，它的对策牌，而是绕过了，企图另开一个战场，我就硬搞。那么他需要的是他那些盟友，什么西方国家打的这老一套的，没有文化的东西，反正他文化媒体掌握他手里嘛，他这个是零犯罪成本，你抓到他你也没办法很好的还击他。但我们要做的是，如果啊，在任何公众平台也好，大家看到很多什么，哎呀，阿富汗难民多可怜，缅甸难民多可怜，说鼓励我们应该把国门打开欢迎难民的，那么希望各位可以想起我这个视频里讲的这个来龙去脉啊，记起外交部发言人王文斌说的我国的立场，再看一下有关国家因为自己20年的所作所为负责，不应把责任推给阿富汗邻国和国际社会。